大家好，今天我用了另外一块马克思克的矿物双色眼影画了个的妆，然后这一块是 Heat Element， 一边是很闪亮的香槟金，然后下面这边是带橘感的红铜色。画法呢和上一次的双色其实是差不多的，就是最基本的双色搭配。首先用 MAC 的碳晶眼线笔 Raven 画一条粗眼线，接着取这块 Heat Element 里面这个红铜色的一边，好好刷色，还是 NARS 的15号，蘸取之后压在刚才用碳晶笔画的眼线的范围内，然后把颜色涂满眼褶。然后用 MAC 的刷子239，仍然是取那块红铜色，然后将颜色压在这个眼窝内。但是因为这个颜色它很橘红感很强，如果画的面积太大会显得眼睛很薄，所以把范围稍微控制的低一点，就是大概2倍的双眼皮眼褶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取另外一块矿物双色 Illusionary Burning Ambition 里面上面这块金色偏光的颜色，然后用刷子是 Mark 的217，将它扫在眉骨上打亮。然后呢，再取这个 Heat Element 里面的金色边，然后刷子是 Mark 的227，蘸取之后在这个橘色的边缘这样来回的 blend， 这两个颜色融合的非常好，还呈现一种淡橘色的光泽，还是挺特别的。然后下眼线部分呢，就是眼头1/2用这个金色然后打亮，然后眼尾的1/2用下面这个红铜色，然后也是眼尾粗一点，然后到眼头间隙在中间过渡一下。最后呢，用 Electro Flash 系列的 MAC 的矿物双色 Hot Contrast， 用黑色这一边做眼线，然后是 Bobbi Brown 的扁头眼线刷，紧紧贴着睫毛的根部画一条黑色的眼线，眼尾稍微拉出一个小尾巴，然后下眼线是在眼尾1/3紧贴着睫毛根部画一条小细细的黑线，增加眼睛的轮廓就可以了。最后呢，贴上假睫毛，上睫毛是 Adele 的 Lockies， 下睫毛是 Adele 的112，眼妆就完成了。这次腮红和上一次用的是一样的，是 NARS 的 Oasis 和 Luster， 然后唇部用的是 NARS 的 Honolulu Honey 唇膏和 MAC 的 Relieving 唇蜜。到这里这个妆就完成了，然后 Heat Element 这块的那错了是这个 Heat Element 这一块配色呢，感觉具体颜色很浓郁，然后比较 sharp， 然后里面这块深色是橘感非常强，你可以从这个可以看出来是很橘红感的。但是呢，你只要注意好上色的范围，然后配合好眼线和睫毛的话，它还是显得眼睛很深邃，不会有浮肿感。而且秋冬来擦的话，很温暖的感觉。我觉得还是不错的，对于勇于挑战这种颜色的人来说，是挺有意思的。现在看一下整体妆效。OK， 今天内容就到这里了。这次的矿物复刻我暂时只买了这两个双色眼影，然后现在任务完成都试过来了。然后前两天因为烫伤，所以然后昨天晚上这个伤口又蹦开了，
这个周末我就要休息两天不化妆了，今天很惨，包装这个样子。祝大家过一个美好的周末，拜拜。